是我刚刚说的，他们在练足球。棒球也好，足球也好，好像都是日本蛮爱的运动，除了篮球以外。也许他们是为了球迷你别看他们这些小朋友，看起来像因为比较高的那一位，他们的指导，就好像这边石铁基基本功，前面这个绕圈圈有没有？再远一点那边，就是对，看得到吗？车子前面那边，他们就踢过去踢过来。然后再过来一点，非常有机会。